我是 Sophie Poirier， 我的中文名字是苏琪，我是法国人，然后我在文化通是艺术总监。不管是在法国或者在中国，我们都喜欢烟花，融合在一个故事里面，或者就是融合在一个整个表演在里面，也就是一个新的效果。比如说，就是利用无人机呀，或者就是其他的技术方面，看怎么做更美，怎么用它多一些，让它加长那个烟花。我留下来，当然是因为我爱中国。我跟你们在一起喝酒啊，唱歌、跳舞、做事，也是体验你们的文化。我心里的梦想就是把我们这个公司我们设计的风格到国外去，因为我觉得这个质量的标准也非常棒。现在就是非常重视创意的。我现在认为我们的公司可以到国外去，特别是在法国，如果是在巴黎的话更好啊。